发牢骚，小的那嗑唠唠的，那嗑唠都管吃糖吗？你又给他买糖，都说不让他吃糖，不让他吃糖，你都不听。他不是哭吗？我闹，我说给他买点，要他吃买点。他哭，那跟我一块儿去咋不买糖啊？都跟你一块儿去光哭。那是的，跟我一块儿光哭，哭的可怜人，这嗷叫你不给他买点，买不叫他吃，我还叫他少吃点。那疼孩也不是你咋疼法的，那要啥买啥能懂吗？那吃个糖干啥的？他买个糖，他哭的干啥？再买个糖咋的？不是说吃个糖那啥的，那吃个糖，大人能发牢骚，小的能嗑唠唠的，那嗑唠都管吃糖吗？人家医生还说不让吃糖，不让吃糖，都跟你说了，你还给他买。那我不给他买，谁给他买嘞？他哭的干啥的？那一点也不爱吃个糖。那嗑了吃了又挨着不挨着？那我不挨着。那疼小孩不是咋疼法，你疼归疼，有几个跟你这样要啥买啥，要啥买啥，说啥一声的。那吃了那个咋的嘛？那一跟你啊，你这不要买，那不要买，你叫他吃啥？那小孩不都爱好吃糖吗？小孩好吃的多呀，他说啥你都给他买啥嘛，都觉得人正好。那叫小孩惯什么啥劲儿的，都跟你说了，不能依我，你让谁让去哄小孩，你都不听。那你觉得啊，你给小孩亲？那我给他亲，我不给他亲，谁给他亲啊？你那亲不是那么亲法呀，你这惯性整天赖毛病。买个糖，我叫他吃，这不爱吃，那不爱吃。现在小孩都是哄好好的，还这边那边这边的。大概咱们想啥跟奶奶说，听见没有？你妈都买不买，叫你吃，听见没有？啥买都不给他说。吃完我给他买谁要买，人家只给他买。你看呐，我也没有说啥，他这两天不是疲劳吗？你也说不管吃糖，才不让你给他买的吗？不是批闹人了吗？我不才给他买吗？不都叫他吃了一个？管吃的时候你给他买，我也没说啥，是不是？管吃不管吃，我能不知道吗？整天跟你哄好好的，肚子上呢，不是到点你哄我了，不要说。他不给他买亲吗？光找你咋弄？是的，给他买亲。是不是你给买亲？我光想你说